阴间神探，精彩继续。我从袋子里抽出一沓宣纸，塞到小周手里，自己检查去，看看我有没有做手脚。小周脸色很难看地瞪着我，对一名警员说，赶紧的，把我的工具箱拿过来。他打开工具箱，取出一些仪器和试剂，开始扫描那几张纸。我懒得去理他，黄小桃叫技术组的一名警察过来拍照取证，我则仔细观察了一下那两个手印。这两个手印在死者肩胛骨的部位，凶手只有死死压着死者心弦，才会出现如此清晰的印痕。我用手掌比了一下，这手印比我大出一截，从形状大小判断是一个20到30的成年男性。但是我却发现了一个问题，黄小桃也发现了。宋阳，这手印上完全没有指纹呢。我问他，你觉得原因会是什么呢？黄小桃猜测，大概是凶手把自己的指纹破坏掉了，或者戴了手套。我摇了摇头，指了几个地方就说，你看看这手印，关节上的纹路都是清清楚楚的，这说明凶手作案的时候并没有戴手套。如果凶手自己破坏掉了指纹，也会有凌乱的褶皱的，但是这手印却非常的清晰干净。黄小桃可爱的拖着小脑袋思考起来，那会是什么原因呢？这时候小昭已经化验完我的宣纸，脸色比之前还要难看，就好像一个紫茄子。我的宣纸自然不会有问题，但这小子就是不肯承认，用气得发抖的声音说，这种土包子手段怎么可能赢得过我的美国科技呢？死鸭子嘴硬，我冷笑了一声，哼，并非你输给我，也不是你的美国设备输给我的土方法，而是你输给自己的自负了。老祖宗留下的学问都没学全，就去学外国佬的鬼玩意儿。来来，哎，新鲜的烟灰啊，趁热吃。王大力把床头柜上烟灰缸拿了过来，递给小周。小周气得不行，没有伸手接。我拿过烟灰缸，递到他的面前。来吧，愿赌服输，湿了我就告诉你，你没有验出来的原因。这时候，屋里其他人都围过来看热闹，大部分都是小周的部下。小周恶狠狠地对他们吼道，都躲开，不许看。然后从我手上抓过烟灰缸往嘴里一倒，当然大部分被倒在地上，这种细节我也懒得指出来了。小周嘴上沾满烟灰，使劲嚼着里面的烟头，悲壮的表情中透着几分滑稽，我忍不住想笑，照顾他的脸面才强行忍住了。王大力可不在乎这些，一边笑一边捶我的肩膀。哎，杨子，你看他的样子，烟头好吃吗？黄小桃也撑不住笑了，可能是怕伤到小周的自尊心，故意用手挡着嘴。烟头当然不好吃，小周梗着脖子才吞咽下去，然后用袖子擦了擦嘴，就说，你说吧，我倒要听听你能说出什么道理来。我解释说，西方法医的书我都读过，你们检测指纹的原理无非是这些，人的汗腺会沁出一层不易察觉的油脂，附着在物体表面就会留下指纹，所以用铝粉或者紫外线灯照射就会呈现出来。但是这个凶手有些特殊。小周忍不住好奇问，怎么特殊了？我说，他没有汗腺，或者说他的汗腺不具备分泌功能。小周大惊，人怎么会没有汗腺呢？在场其他人也愣了一下，七嘴八舌地议论起来。我说，其实我还要谢谢你。谢我？小周有些愕然。黄小桃说，你是美国留学过来的高材生，我相信你不会连简单的指纹都验不出来的，这倒省去了我不少步骤。
直接就用了油脂复验法。等等，小周说，既然没有汗腺，那这两个手印是哪里来的？这叫做印阳痕。人在死亡的瞬间，机体的生物电流会从毛孔中散溢出去，此时如果有东西阻挡皮肤表面，就会留下一个清晰的印痕，无论它有没有汗腺都一样。为什么人死之后会少21克的重量呢？有人说是灵魂的重量，实际上啊，那是散溢出去的生物电流的总重量。小周错愕地瞪大眼睛，良久才叹息说，你果然很不一般呢，是我小看了老祖宗的学问，刚刚真是得罪了。这家伙认错态度倒挺好的，不像秦法医，如同茅坑里的石头一样又臭又硬。我对他不仅有些好感，就说，没事，你学那么多年科学知识，听说我是个仵作，不信任也是正常的，希望我们以后能好好的合作。我以后一定会虚心求教，不会再这么傲了。小周犹豫地伸出一只手，我和他握了握。我冲围观的警察摆摆手，就说，接着验吧。还要验呢？王大力问着。这案子看上去不普通，我也顾不上宣纸和山茶油贵了，得王大力帮忙在死者手腕、腰部、大腿、脚踝四个部位各验了一次。油脂复验法是很耗时间的，全部验完花了将近一个小时。死者手腕上一道捆绑留下的痕迹，像是布匹或者丝绸留下的，脚踝上也有相同的捆绑痕迹，腰部侧面各有一对手印。我们做这些的时候，小周在旁边看得津津有味，他已经完全被折服了。吴队长说，过来帮忙。好，他跑过来问，怎么帮忙啊？我用命令的口吻说，你和大力慢慢的把死者胳膊抬起来。两人抬胳膊的时候，我就用听骨木搭在死者两侧肩膀轮流听音，同时叫周围人不要发出任何的声音。死者生前如果被固定成某个姿势，关节内侧会分泌一层关节润滑液，死亡后润滑液凝固，当还原这个姿势的时候会听到一些细微的异常声音。这一招啊，把死者还原成死前姿势的绝学叫做审尸术，是宋家一位祖上大理寺卿宋天阳所创。据说宋天阳将审尸术研究到最高境界的时候，能够通过磁针刺穴的手法让死者自己摆出死前姿势，场面异常诡异，据说曾经把一个官差活活吓疯了。这位祖上还曾经在公堂之上让尸体自己活过来，在数名疑犯里面指出凶手，凶手当场认罪伏法。我们不断调整，最后终于发现了死者临死前的姿势，双手高举过顶，好像是受难的耶稣一样被挂在墙壁之上，任人宰割。我仔细观察那块墙壁，按理说这里应该有挂钩之类东西固定死者的双手，我用手指一抠，发现墙纸是新糊上的，后面的墙壁上果然有一个洞眼。我叫道，这里钉过钉子，有人事后把它糊上了。我发动洞油之瞳，把脸贴在墙纸上一寸都不放过，发现墙纸上有一道很细微的凸起，于是我把整片墙纸撕下来，后面竟然露出一截黑色的绝缘线。安装电线时，为了防火和安全考虑，一般都会埋在墙角，而且外面有一根塑料管保护起来，这根墙纸后面的电线显然是有人故意装上去的。我焦急地说，找找他连到哪里了，过来帮忙。小周叫了几个技术组的警察撕开墙纸，把电线一节一节扯出来，最后在房间大灯的旁边发现一部针孔摄像机正对着下方的床位。在场之人发出一阵惊呼，黄小桃说，竟然偷拍，太下流了。
我说。不过这就意味着咱们有重大线索了。黄小桃点点头，招呼一名警察说，去把宾馆的负责人带过来。您刚才听火星小说网独家授权的长篇恐怖悬疑小说《阴间神探》。想听到更多精彩有声故事，可以关注我的新浪有声的紫金。